他先拿着一个治疗起来费用高嘛，对不对？你不想养了，那俺大夫也这一个费用也一样，咱是也得掏这个费用，也得给他去看病。你也不能说这样，你咱治疗也你还这样要钱呀、啊？然后也这样也不合适呀、啊。走了，你看还不想走啊？还不想走、啊？我这人是没法子的。你看看，还一直想围着你转。走了。看吧，就搁这个庄呀。我搁这路口不是，搁这我都找王斌去，然后估计都路口几个好人，好几个了。你往那边看，我看这边路口。哎，那位吧，就是搁那边停车不是？我看见前一个锅。这女的联系来了呢。是不是？什么情况啊你？刚才看是那个眼睛是吧？啊，对，眼睛有点那个，有点散。你给我发视频的时候还没有红的那么厉害的呀？啊，我给你发视频的时候还没有红的厉害，是这两天嘛，正好。他这个眼的话，你看这个小伤，这还流着血嘞，还不像是，你这好几天嘞，你这不刚走的吗？是你瘦了吧？哪能呀？你这伙计拉呱不？我哪能揍狗呀？不是，我看像揍你啊。这个伤是好几天了，那个就是我看这两天看他就是眼有点发炎，我带他去医务室清完了的，清创了，一清创完吧，这个眼就他就流血流脓了。我今天清理完之后，他说的这个眼球有点脱落，需要那个摘除眼球。有点贵，就那个年纪。那你是喊过来，你给他，喊你过来看看，就是说把这个狗能收走不？还是就是说收走？我们是你像带走哈，这狗有情况，我们是先治疗治病，然后带回咱小院，然后有可能的话，这个狗狗之后的话也会被别人领走，就是好好的照顾了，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这狗，你说实话是你做的吧？我觉得不像是什么意外的情况。实话跟你说吧，这个狗吧，一直我搁家养也没反生，这个生吧也是今天得来我找个生的给寄上。就是吧，我这个一直搁家养着嘞。那天呢，关门没注意，它跑回去了。正好俺家邻居跟着他们玩了，有小孩，它跑回去跟咱小孩玩了。俺邻居也不知道，就拿杆子想吓它了一下，大眼睛。你说不能因为有狗给邻居割气啊，这个东西，对吧？那就是也是意外弄了有的意外啊。啊，是的，哎，小孩搁门口歪了，他跑过去，想给人歪下来。这现场还有其他的什么情况吗？没有了，养的好好的，就是。那他这个打完之后，你这个治疗费用他得出来，要不然的话。他这个眼的话，如果医生说要是说要摘除的话，如果不摘的话，他就是怕里搁里边一直坏死在鼓弄啊，对，怕清理不到。对，对他这个有一个影响。这邻居吧，也不是有意的，咱也不能问人家要钱呀。你说我搁那些年邻居了，不能因为有点谁不能不搁邻居了吧？那你这么说是怎么回事？但是你养了狗，你也不能，你说你不给他带病，就是给他看病去。你这养了那么长时间了，养几年了？你这条狗？两年多了吧。养两年了，对不对？你这也有感情了呀，怎么不带给我看看病是吗？呢？再看下来，我也做这两天做清理这个伤口了。今天说你帮清理伤口你没用，你这他不恢复，他这眼有什么的情况你都不知道呀？你不给他做处理，你光清理伤口，你伤也不宽呀。处理了，今天说是有点厉害了，这个就是说需要把这个眼球摘了，摘眼球手术费，咱说实话，实话实说都有点贵。就是说，是这个意思啊？对，那你这养，你这本来你养它的时候，你都得你知道，你这受伤嘛的，咱给它治治，对不对？这样一个情况。对，谁说它把眼给打了，比其他我还好吧？它把眼就摘了吧？你看我这个狗，哎，这小狗，这它生过孩子？啊，对，主要是买了就是说配狗了嘛。买了，配狗了吧？哦，你还不是。你不是正儿八经想养它，就你是想繁殖卖钱的。你不是正儿八经，你养着，你是嘛？你是狗养过来还是嘛？就繁殖挣钱呗，下点小狗卖狗，怎么了？就是卖了是吧？就是下小狗崽子，卖小狗崽子呗，对吧？你现在什么都不好干，是不？弄点这个，主要是你看眼一上了，
其他人再来找他配股也不好那个呀。你的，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你的意思是，因为他眼前这个情况，你看找他配股的也没有了。对。是法律那个话，也就是说，你觉得他给你挣不了钱了。算是这个意思吧。我喊你们来吧，也就是希望，就是说，能把他，就是说，好好养一养，善待善待他。毕竟我这个没法再养他了。什么没法再养了？嗯，这个就是说他这个得摘眼球嘛，得需要做手术。哦，你看了看啊、哦，你看的不好，意思是吧？啊，对，是吧？那你怎么想着撞俺过来的？看你也看过你的视频嘛，对狗对这些狗也都不错，想着给他找一个好的去处。毕竟两年了嘛，两年多了，快三年了，也出来感情了。你这感情处的好，是吧？你这感情处的更好。他这个不能，你不能用这样的绳子给他拴着，因为他脖子本来那个啥都本来脖子他就短，他没有脖子，你不能用这个给他拴着，这样拴着的话他呼吸都不顺畅，你知道不？以前没反着，不看你来了，怕他再乱跑，就给他拴上了。嗯，以前是搁院里圈养的，也没反上。我的乖乖，这个很严重啊，我看看。这是正常的，这里边的这个眼球都裂了呀，给啊，是吧？你看还有光感吗？对，你是咱，咱眼，怎么还能看点东西？你看他还照多，他照多，应该还能看点。还能看见一点吗？这样，应该是还有点，不是完全的那个看不见。能感觉点，但是比这个来说，相对肯定不好。那肯定他没有那个那么灵敏，是吧？眼球确实的厉害。走了你看还不想走啊，还不想走、啊、我那也是没法的，这你看看还一直想围着你转、啊、走了也都给带走吧，走了行吗？走吧，你看、你看还冲你来哈、啊、你看我那个我也没办法，走吧